我叫周天。告别运动员身份很难，但每个人都必须学会在不断的告别中前行。跑步的赛道虽然结束了，但是人生的赛道才刚开始。周天，加油！我是季晨，我来兴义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一年内业绩翻倍。你好，我是来面试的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哎，对不起。